连生坊刚换了东家，今日尚未营业，还请唐公子改日再来。啊，成哎，那你是自己跟我走，还是让梅竹搀扶搀扶？ 孟兰是连生方的伯头，要去唐家赌坊，还需与东家商量。你这几个东家哪有功夫理你？啊，这连生方都开不了几日了，你在这儿当博头有什么出息啊？去我那儿，我那儿最近开个青楼，你先去试上几日，然后立马升个头牌。哎，哎呀，哎呀哈哈。啊 你再这般，我可真没耐性了。唐公子喜欢的，我毁了他如何？姑娘如此烈性。 你可知唐某，好的就是你的口儿。无妨，回来毁了平田幸福姐姐，可姑娘别胡闹，把枪放下。姐姐，放下。 放下电话。一、二、三，这三十两，金哥送你了。都说美人迷眼。 险些忘了今日正事了，就自己送上了。戴天虎，快走，莫要拖累我。金大哥，走。金大哥，小心！啊，走吧。 嘿嘿，哎，魏主、啊，愣着干嘛呢？打他！来，你们一起上！ 这扬州第一快刀，那人家确实不负虚名。哪儿那么多废话？要不咱速战速决啊？我们一起上。